怕事事都大度宽容，生来又何曾天真？哪怕世事温柔忍耐，难过又何曾减少？善良的你掏心掏肺，想看你出丑的人却太多。你曾经不后悔，却要听故事感动。月亮月亮你别睡，迷茫的人他依旧。对，帮我拿着调料过来。哥，你这个还是个买羊排？这是我的拼多多一元小哥，他们现在有活动，看前就有机会秒发到10斤新鲜羊排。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就能参与。别睡，我只能简单日子，想起来也不过如此，虚伪的酒我再也不接。一个字，太好看了。